盘点爆笑出头鸟合集，场面一。我求求你们了，能不能认真一点？记住，冲！救命啊！我来上！拜托，土哥，能不能不要躺在地上？我尽力了，老板太坏了，一打球我就跑不动了。哎呦，哎呀！行，我知道了。哎，好，我先过去一趟，你们先玩啊，小王替我压啊。快走，老板。土哥，你边运球，你把球传给我，你别。一次接球。土哥一个进球，这扣篮，谁？他扣篮，还别跟我闹了。球队成立以来，他进过一个球没有？你问他。新来的小王特别厉害。哦，厉害是吧？那明天咱俩1对1 battle啊！好，等我，你们玩吧，我先走了啊。来，走。但是土哥刚刚都是好这没听。场面二，刘爷自有刘爷处，点了。谁敢走出这门口一步，就一辈子不要再回来！我还贴他计程车去。老爸爸，想想你老妈啊！你没工作谁养他？哼！想想你老爸，临终之前把你交给我，叫你一直跟着我的。我不会被你看扁的，只要我走出大门一步，所有的伙计都会跟着我出来。你抱着棉被慢慢哭好了。喂，出来呀！场面三，没走。谢谢，坐下啊。咱们今天开个会，我想表扬一个人。王强，你过来。这个年轻人啊，2年前从办公员做起，由于他的辛勤努力、刻苦，几个月后升为了会计，然后又当了销售员、助理经理，现在他马上就要成为我们公司的第2把手、副总裁。年轻人，你有这么好的经验，你可以跟大家交流交流嘛啊！你有什么感想说说？谢谢老板，没事我走了。场面四，在下课之前，我说一件事情。最近咱班同学表现都非常好，我非常开心。但是总有极个别同学不思进取，赖着非常强。在这儿我就不点名了，我希望你能够注意点。头啊，下课之后打扫卫生啊。老师，昨天就是我打扫。叫我打扫就打扫，哪儿那么废话？下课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最近老师让我们打扫卫生？是的，肯定是因为他教师节没送礼嘛。真的？那么抠？找找哥，完事。我呢？又回来那么晚了啊？又在学校玩了是吧？没有，老师让我留下打扫卫生。打扫卫生？嘿，怎么每天都是你打扫卫生呢？
同学们说，可能是因为教师节没给老师送礼吧。没送礼物，他们就这么收拾你是吧？好，咱们教育局告他去。走，真的？走，告他去。咋应该告？场面5。张长，马上把黄沧海给我提升为副科长。没什么为什么。什么叫不符合规定？我的话不好使了吗？哎，张科长，准备海鲜的是黄沧海吧？马上把黄沧海开除。啊，为什么呀？没什么为什么。你这样不符合规定吧？什么不符合规定？我的话不好使了吗？好使。场面6。绝世高手就在这里。看来只有当年终极杀人王火云邪神，才有这样的煞气。这种气势，难道就是人称《神雕侠侣》的杨过、小龙女？久仰大名。今天我们来是和斧头帮算账的，与其他人无关。你当初杀了我，不就什么事都没了？今天才来算账，那不是自投罗网？场面7。太疼了，太疼！智齿啊！哎呀，智齿！哎呦，智齿！咱也没有这，我也不懂啊。赶紧安排人送他上医院。是啊，到医院，大夫说你呀，注意啊，第一啊，少喝酒啊，少抽烟。哦。再上厕所别坐的时间太长。你这个属于是内痔。你先等一会儿，你先等。你会耽误说话。这叫智齿吗？这个，智齿是痔疮啊。反正离着不太远，差远了啊，差远了。智齿是牙，您这牙痔疮，哎嗨，惊讶不管用。哎呦，这人呐，特别让我们感动，觉得啊，特别感动。就包括那次演出也是，头上场，哎呦，腹泻，闹肚子，腹泻，哎呀，就是火大了，腹泻是头上场，这怎么站不起来呀？这个人啊，哦，这怎么办呢？真有老观众有认识我们，跑到后台来，没事，赶紧去买5个玉米，哦，拿其中的4个赶紧给他煮汤让他喝完就好了。这4个喝完就好了，还剩1个呢？喝完不好，拿那个堵上。对，没听说过。就我们的老观众啊，直接买1个不就完了吗？场面8。知道吗？只要是把这个姜老板给他收拾老实了，剩下的你不用收拾，哎，全都捋顺飘扬的，全都给钱了。李大管子、李正光知道，必须得把这个带头的给他制住了。说你们几个去啊，到那嘎达去。如果他好性子金华还有王斌、王辉他们几个去，来到这个店的时候，那没打算打仗。一进屋的时候，知道吗？那个姜老板就在那个一进屋的时候，姜老板正啥呢？正好是早晨几点呢？早晨9点多钟。哎，正好这个功夫就是那个刚买完菜回来，他们早上前那个饭店早上前不得出去买菜去吗？刚买完菜回来，知道吧？把这个菜放到后边了，然后呢，他媳妇搁后边摘菜的，就是那个捋过这个菜的，他媳妇都告诉他说那个钱都拿出来了，他媳妇把钱都拿出来了，一共是他们家是好像是4万多块钱，不到5万块钱。那么些钱呢，知道吧？完事他媳妇都拿出说那个待会儿他们来就把钱给人家，别给人吵吵，也别给人犟了，是吧？这家伙这个姜老板呢，这早上起来也不跟他媳妇也吵吵了，也不跟他媳妇闹了。场面9。杨小宝，敢在我面前抢劫是吧？啊！哎，走！哎，等会儿啊，有人在催咱呢。怎么了？后头，同学们。你妈是个傻子吧？你骑个自行车想追我吗？那不行，这也追不上啊！别跑！让你俩站住！这个好像更快嘛！
这个好像更舒服啊。Nice.